给大家分享一个杜比音效均衡器的自定义模式。随便什么设备，是不是正版的杜比都行，耳机或外放都可以。这样设置后，真的有在演唱会现场听的那种效果。给你们听看看蓝牙音箱外放的效果吧。所以暂时将你眼睛闭了起来。